上丝绸之路中国境内最北端，春天的风和羊群的嘶叫声唤醒了准噶尔盆地古尔班通古特沙漠的冬窝子，也激活了积蓄一冬的激情和力量。哈萨克族牧民赶着百万牛羊，浩浩荡荡开始了逐水草而居的转场迁徙。这场季节的钟摆从春到秋，是中国乃至世界最长最完整的哈萨克族游牧迁徙，宛如史诗。它沿着一片海进行，因此得名布伦托海转场。同样是这片海，也命名了新疆一座小城，这就是福海县。福海县原名布伦托海县，虽然在民国时期才有县级建制，但它纷繁的历史远比哈萨克族人古老的转场更为悠久。2017年1月1日，每年一次的祭湖活动在冰封的乌伦古湖拉开序幕。这片800多平方千米的巨大湖泊，就是曾经的布伦托海，是福海人心目中的圣湖。历史上，一次次土地易主，兵戎相见，为的就是这片水域。殷商时期，福海是西域先民的游牧乐土。两汉时期，这里长期被匈奴控制。安史之乱前后的1000多年里，回纥汗国、窝阔台汗国、准噶尔汗国等部落先后成为这片土地上的匆匆过客。水是这片土地上最大的奢侈品。大小相连，正如葫芦。这是清代地理学家徐松对乌伦古湖形状的描述。公元1812年，即清嘉庆17年冬天，受同僚陷害的湖南学政徐松被流放至伊犁。匈奴之西，乌孙之南，南北有大山，中央有河，东西6000余里，南北1000余里。这是班固在《汉书·西域传》中对西域进行的地理界定，这让徐松关注起了脚下的土地。此时，清王朝已经平定了准噶尔的叛乱，阿尔泰山南麓至准噶尔盆地大片区域收归科布多参赞大臣管辖。今天的福海就是其中一部分。这片2000年前月支人和乌孙人反复争夺的土地，流传着一个个充满传奇的民间故事。相传西汉文帝时期，月支人突袭了乌孙人的部落，
尚在襁褓之中的乌孙王子烈焦弥被丢弃在草丛之中。不久，一只母狼走过来给他哺乳，又有乌鸦衔了肉喂养他。匈奴默毒单于得知烈焦弥的奇异经历后，将他收为养子。长大成人的烈焦弥率领乌孙族人与匈奴一道打败了月之人。他在夺回祖上的故土之后，迎娶了远嫁和亲的大汉公主刘细君。不久之后，公元前600年，即汉宣帝神爵2年，西汉王朝设立西域都护府，这是福海第一次纳入中原王朝的版图。在7年的流放生涯中，徐嵩行程万里，考察了天山南北的河湖水系。他以水名考证地名，以地名印证古迹，终于完成了影响深远的西域水道记。他将新疆地区的河流湖泊归纳为11个水系，乌伦古湖是其中之一。1819年，徐嵩终于获得赦免，离开西域。48年之后，公元1867年，福海迎来了行政建制上的重要时刻。清政府为了抵御北方沙俄的入侵，设立了布伦托海办事大臣官署，第一次确定了当地的行政区划。布伦托海是乌伦古湖的别称，在蒙古族语言中的意思是杂色丛林。1921年，民国政府在当地正式建县，依旧沿用了布伦托海的地名。直到1942年，当地人出于感恩乌伦古湖带给他们的福祉，于是将地名改为福海县。这个实至名归的地名从那时起沿用至今。每年5、6月份，哈萨克族牧民将追逐着退却的雪线进入夏季牧场。浩浩荡荡的牛羊从乌伦古湖东西两岸的牧道穿过。在乌伦古湖小海子东北部，一堵延绵10余千米的红褐色断崖，如同一位安详的老人，伴随着古往今来的寒暑交替，静默地注视着南来北往的游牧队伍。而关于这堵断崖，当地还流传着这样一段凄美传说。相传，在久远的古代，一对恋人被双方父母拆散，少女在绝望之中死去，她的男友终日守候在恋人逝去的地方，任凭风吹雨打，最终将自己的身躯化作一座红色的山崖。或许是她的痴情感动了上苍，暴雨突然从天而降，将山崖下的洼地化作一处巨大的湖泊，这就是今天的乌伦古湖。哈萨克语中，乌伦古意为装不满的天坑。根据地质学家的考证，乌伦古湖的成因可以追溯到距今3000万年前的第三纪。
在印度板块与欧亚板块剧烈的挤压作用下，青藏高原以北形成了盆岭相间的地质构造，阿尔泰山和准噶尔盆地由此形成。随着上千万年的沧桑巨变，大约200万年前形成了乌伦古湖的原始湖盆。受到大漠风沙常年累月的剥蚀，乌伦古湖北岸的群山最终形成了红褐色的雅丹地貌，被牧民们称为海上魔鬼城。而断崖下陷落的断层成为了乌伦古湖深深的湖盆。迄今为止，随着最后一次冰川时代宣告结束，来自阿尔泰山冰川的积雪开始消融，雪水融入了乌伦古河的源头，流进乌伦古湖。在距离乌伦古湖大海子北部2.1千米处，额尔齐斯河蜿蜒流过。上世纪70年代，断崖被打通，额尔齐斯河的河水引入乌伦古湖。这条中国唯一流入北冰洋的河流，为乌伦古湖带来了充沛的水量，也带来了丰富的鱼种。五月的阿尔泰山夏季牧场上，成群的牛羊安静地埋头啃食着嫩草，这是水草最丰美的季节。而当天气转凉，乌伦古河上游的千里牧道将开启新的跋涉。夏天即将过去，加玛阿提缺利德克一家开始收拾行装，准备将500多只大尾羊转往春秋牧场。天刚亮，福海畜牧站的工作人员就登上了加玛阿提缺利德克的家门。每到转场，他们都要对全县上百个大尾羊核心种群进行筛查和鉴定。生长发育良好的大尾羊将作为种羊打上标记。筛选工作即将结束，看着这么多的羊被打上标记，加玛阿提的心里除了无比欣慰之外，更多了一份沉甸甸的责任感。从加玛阿提的父辈开始，福海县政府就开始实施大尾羊物种保护。1958年，在旗干吉迭乡组建的乌什布拉克牧场是新疆最早的大尾羊育种场。如今，大尾羊已经成为阿勒泰地区的地理标志产品。阿勒泰羊是哈萨克族牧民千百年来经过辛勤培育而形成的优良品种。由于原产地和种羊繁殖基地在福海，以伟大而著称，阿勒泰羊被称为福海大尾羊。大尾羊尾上庞广，重10斤，这是《酉阳杂祖中对大尾羊的记载。史书寥寥数语的背后，是千百年来当地牧民与羊群相互依存的生活方式。
作为福海有名的大尾羊养殖专业户，加玛阿提加这只135千克的成年羊，尾巴的重量超过了30千克，达到自身体重的近四分之一。身处高山和高寒的大尾羊，在尾巴里蕴藏着一个物种的生存之道，而其品种的不断优化，正是千百年转场的自然选择结果。福海县有着保存最为完整的千里牧道，崎岖的山路为转场带来了更大的考验，却也造就了福海县大尾羊的优秀基因。高强度的长途跋涉将羊群中的病弱自然淘汰，而常年的攀爬跳跃使大尾羊能够充分运动，肉质更加鲜嫩美味。当地牧民形容说，大尾羊喝的是矿泉水，吃的是中药材，走的是黄金路。作为游牧文化的符号，牧道融进了福海人的现代生活。福海新修的每一条公路都会在旁边专门留出牲畜道，每逢转场季节，往来的车辆都会给羊群让路。广阔草原之上，羊群是跃动的游牧符号，千里大转场则是人与羊共同创造的宏伟巨作，年复一年在这片土地上演，成为福海的一道奇观。加玛阿提缺利德克从小就跟随家人转场放牧，漫山遍野的大尾羊对他来说就像脚下的土地一样，让人踏实，让人安心。草肥则牛羊壮，牛羊将粗糙的植物纤维转化为人类所需的动物脂肪和蛋白，这是草场对牧民的回馈。为了保护草场，哈萨克族牧民们会在羊群啃噬草根之前转往下一个牧场，这样的转场法则一代代哈萨克族人从未改变。千里牧道不仅延续着草原物种的繁衍生息，也延续着游牧文化的传承与担当。2008年8月8日，举世瞩目的第29届奥运会在北京举行。远在新疆福海的热依哈托呼达尔老人格外激动。从那一天开始，他用了半年的时间，精心制作了一顶直径为12米的毡房，并制作了一条铺满整个毡房的大花毡。花毡的正中绣着北京奥运会的会徽，中国印舞动的北京。现在我们的国家的人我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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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人我世上走路最多的是哈萨克族人，世上搬家最多的也是哈萨克族人。每年的转场，哈萨克族牧民要在草原上搬20多次家，频繁的搬迁让简易毡房霍斯应运而生。只保留圆锥形屋顶的霍斯是牧民转场途中的临时住所，而到达牧场后搭建的毡房才是牧民身心安然的地方。
管谁家搭建毡房，左邻右舍的牧民都会赶来帮忙。加玛阿提一家抵达了准噶尔盆地的秋季牧场后，先用竹条或木条搭起墙壁和穹顶的骨架，然后围上毡墙。在众人的帮助下，两个多小时之后，一座毡房就搭建好了。一座完整的哈萨克族毡房一定要有花毡。2000多年来，花毡的传统制作流程一直没变。先将羊毛洗净晾干后，再用木棍弹松软，然后撒上热水改成毛毡。这个过程叫做洗毡或擀毡，一般都由男人承担，但在毛毡上绣出各种花色的纹饰就靠女人的手艺了。哈萨克族牧民把用花毡装饰的毡房称为白色宫殿。热依哈·托胡达尔从9岁开始跟随父母学习制作花毡的技艺，如今你是哈萨克族毡房装饰艺术的传承人。制作花毡之前，要先用羊毛或驼毛捻成线，再把各种颜色的毛毡剪出图案缝制在毡子上。花毡的图案选择并没有一定之规，动物、植物和自然风景都可以作为花饰。这展示了哈萨克族人对大自然的崇敬，人与万物和谐相处早已根植于哈萨克族人的内心。公元前105年，大汉公主刘惜君肩负着和亲的使命抵达西域，写下了《悲秋歌》一诗。他用穹庐为室兮，毡为墙，描述了沿途一座座装饰着柔美花饰的毡房。热依哈曾经亲自设计制作出一条长达60米的巨型花毡，作为对国庆盛典的献礼。为了表现各民族间的大团结，他在花毡上绣出了56朵雪莲花。尽管机械制毡越来越普及，热依哈还是更喜欢用纯手工来制作花毡，因为这是哈萨克族的一门艺术，凝聚了哈萨克族人对游牧生涯的记忆。现在向他学花毡刺绣手艺的妇女越来越多，纹饰精美的花毡不仅把毡房装点得雅观舒适，更蕴含着心灵手巧的女主人对生活的寄托。随着热依哈飞针走线，古朴而艳丽的花纹呈现在毡子上，向外翘起的图案象征着羊角。生活有繁有简，在简朴的毡房里，装饰精美的花毡就像哈萨克族人的内心，世世代代充盈着对美好生活的憧憬。这种憧憬让哈萨克族人的每一天过得充实而快乐。古老而又年轻，它见证了延续千年的转场，
也接纳了新一代的哈萨克族人对未来的追求。清晨，马纳提努尔旦别克在自己的骆驼养殖场开始忙碌。音乐专业毕业的马纳提把骆驼缓慢杂沓的脚步声当成生活的主要节奏。 福海位于路上丝绸之路中国境内最北端，东来西往的商队经常会在这里换乘强壮的骆驼。自古以来，福海就有饲养骆驼的传统，这个传统就像哈萨克族牧民的四季转场一样古老。 8年前，马纳提大学毕业后，在乌鲁木齐从事音乐创作。将草原上的驼铃融入乐谱之中，一直是马纳提的一个心愿。在他的心目中，驼铃是与大漠风沙、千里远行相伴而生的韵律，正是哈萨克族人吃苦耐劳、顽强坚韧的性格写照。 然而，城市的喧嚣淹没了他的创作灵感。回荡在乌伦古湖畔的悠长驼铃，离马纳提越来越远。为了重温少年时代与驼铃相伴的游牧生活，马纳提回到了福海，他东筹西凑，买回几峰奶驼进行饲养。 我们这个饲养就是在夏天都是散养的嘛，它这个因为隔壁天草好嘛，那它这个膘都挺好的。那冬天是圈养。古丝绸之路的骆驼在科技迅猛发展的今天，角色发生了颠覆性的转变，由运输变为了生产。作为中国的骆驼养殖大县。 福海出产的驼奶被誉为沙漠白金。在福海县政府的积极推动下，奶驼养殖的发展日益科学化、规模化。到2017年，马纳提的养殖场里，骆驼的数量已经达到200多峰。乌伦古湖畔又回荡起悠长的驼铃声。 驼铃和牧歌曾是马纳提记忆中的家乡韵律，现在朝夕相伴的驼铃重新激发了他对音乐的创作灵感。每逢闲暇，他都会来到乌伦古湖，放开嗓子，唱上一首自己创作的牧歌。 踏着时代的节奏，发展中的福海赢得了“驼奶之都”的赞誉。在保留了传统牧区文化特色的同时，引入了更多的当代元素。一群朝气蓬勃的孩子，成为全县乃至全新疆的焦点。 布里德尔神和阿米娜最喜欢在湖边踢足球。布里德尔神和阿米娜都是牧民的孩子，他们从上小学开始就在福海县第一高级中学寄宿。这个学校有一支女子足球队闻名新疆。祝新疆加油！加油！加油！2012年。 这支女子足球队就曾经前往瑞典，参加哥德堡杯世界青少年足球锦标赛，并在全球49支女子代表队中挺进16强。从那时起，整个福海掀起了足球热，足球运动迅速在全县普及。 如今，这支校园女子足球队在新疆很出名。
2017年，代表阿勒泰地区参加自治区高中学生足球联赛，在19支参赛代表队中名列第一。布利德尔神和阿米娜是赛场上的主力。现在，他们正在为全疆少年足球赛做准备。上一次比赛的时候，他们的父母正赶着牛羊在牧道上转场，没能亲眼看到女儿夺冠的场景。这一次，他们盼望着冬季快些到来，和返回定居点的父母团聚，分享取胜的喜悦。冬捕节即将开始，这是福海县一年中最为忙碌的旅游季。在撒网之前，渔民们聚集在湖畔，用古老的祭湖仪式祈求自然的赐福。洁白的冰面上，庄严的仪式是人与自然的对话。乌伦古湖是上天的馈赠，是生生不息的源泉。千秋万载，呼呼神婆，呼呼神婆。结束了转场的哈萨克族牧民拿起渔网，来到冰封的乌伦古湖，等待收获这片水域在一年中最丰厚的馈赠。参加冬捕的哈萨克族牧民在福海被称作渔牧民。自从福海县政府为哈萨克族牧民修建了定居的村庄，延续游牧习俗的牧民在春夏秋三季依然外出转场放牧，而冬季时则返回村庄参加乌伦古湖盛大的冬捕。鸣炮送行，长达上千米的巨大渔网被送到冰下。慕名前来的外地游客聚集在乌伦古湖冰面上，感受宏大的冬捕盛况，也分享渔民们收获的喜悦。而渔民们在收网后会捡出没长大的小鱼放归湖底，这是福海渔民一代代遵守的捕鱼法则。冬捕季节，福海各家菜馆的全鱼宴变得格外丰盛。福海有多少家菜馆，就有多少种全鱼宴。一桌全鱼宴让人品咂出世间的另一种味道，这不仅是舌尖上的感叹，还饱含着对福海的深刻记忆。此时，在定居村落里，布利德尔神和阿米娜同父母团聚在一起。人们用红红火火的传统比赛庆祝冬季的丰收，这是福海冬日里另一道亮丽的风景。紧张的角逐之后，是一场别开生面的相亲活动。小伙子骑马追逐心仪的姑娘，诉说心中的爱意。
如果姑娘被打动，两人就会并肩驰骋；相反，姑娘就会用马鞭追逐着小伙子抽打。这就是哈萨克民族沿袭了上千年的相亲习俗——姑娘追。 当春天积雪融化，地下的草根再次长出嫩芽，湖底的小鱼长成大鱼，这是每一个湖海人心中的期盼。碧湖清我目，鸟语引我耳，绿野静我心。 这是年轻的哈萨克族人对乌伦古湖变迁的由衷感触。游牧民族几千年来有着保护植被和水源的习惯，福海县政府在乌伦古湖创建了一个国家湿地公园，呵护大小海子的湖泊湿地、沼泽湿地和河流湿地。 如今，乌伦古湖良好的生态环境不仅带来了湿地植物种群的多样性，也让乌伦古湖成为了鸟类天堂和名贵鱼乡，中国西北干旱区难得的国家四 A 级海滨景区。 福海，一片深受大自然福泽的土地。 从积雪未融的初春到万物葱茏的盛夏，从层林尽染的秋日到白雪皑皑的寒冬，乌伦古湖就这样用一年四季的慷慨馈赠赐福着这片土地上的人们。进入新世纪的福海，依旧深受大自然的钟爱，一方生林，一方水土。 始终如一地持续着福泽的交融。茫茫瀚海的飞沙，遥遥戈壁的风暴，没有吹散绵亘千年的铃铛与牧歌。 无法淹没浩大转场的喧嚣与足印，跋山涉水、梦吐怀乡的征途，跨越千年也不曾忘记方向。纵然海潮涨落，星移斗转，向往美好生活的愿望也从未改变。这份凄切，今天化作一曲心笛，穿越了时空。 落在荡漾的碧波，跃动的鱼群和葱翠的牧场，落在熠熠生辉的北疆明珠福海。在这里，人奏响了与自然和谐共生的主旋律，找到了与天地海沙同享的福祉。天赐厚德，传承千载，一方福地，实至名归。